嗨，大家好。那我们这一集呢，继续要来谈到这个 Read and Write 这个 Chrome Extension 哈。好，那首先开宗明义的要先说明一下，就是说 Read and Write 的话，其实它是一个跨平台的东西哦哈。好，所以这个你要怎么样去用它的话呢？可能取决于你手边有的东西，这样子。OK， 好。不过基本上，我想现在大家手边都会有电脑或者是笔电这样子。OK， 好。然后呢，大概大家都会用 Chrome Browser 吧，哈。所以呢，其实如果您进来看一下这个 Premium Features 的话呢，您就会发现说，其实在电脑上来使用还是可能比较方便的哈。不管呢是用 Windows 系统的电脑，或者是 Mac， 或者呢是把它搭配在 Chrome Browser 里面 ，OK， 好，因为感觉呢，在这个平板或者是手机，不管是哪一类的好，它的功能就是比较没有那么的多这样子，这个可以先跟大家说明的哈。OK， 所以虽然它有尽量的去跨平台，但是呢，我想这边这个对照表大家可以参考一下，而且你看是最新的April 2019 ，OK， 好，让你看一下哈，好，哪些有，哪些没有。然后紫色的话呢是 free 的，好，然后呢这个当然不是紫色的话就是付费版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说呢，在紫色的部分是不是就符合了我们一般在使用的需求了哈 ？OK， 像我就看到说这个这个 Read and Write for Google Chrome 的话呢，在这边它竟然这个 Practice Reading Aloud 就是学生可以朗读，而且可以录音这个部分的话，竟然是免费的，我觉得这蛮厉害哈。好，只是说呢，还要跟 Google Classroom 整合的话呢，还需要中间透过一个叫做 Fluency Tutor， 也是他们家的东西那个东西的话就没有所谓的教育者免费的这个优惠的这样子。OK， 看看哪一天他会不会忽然也觉得忽然想开了好，觉得呢这个老师我们要这个体谅你们的辛苦钱赚的不多好，不过目前是没有不过呢我们这个我觉得指日可待OK， 好，那今天要来讲的今天要来谈的呢就是有关于账号的部分。其实我本来没有觉得很需要讲，但是后来我自己实际操作以后发现它这个地方有一点小卡卡的好，那所以我觉得各位可能需要那么一点点的帮助这样子好，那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前一集不是讲到说您可以去申请这个 Free for Teachers 吗？对不对好，这个地方的话呢，我们再从一开始的时候再来操作一遍。好，你把它装好了之后，如果呢您属于呢这个免费试用4周的，那你这边的话就会有这个嘛，对不对？好，点进去 Learn More。好 ，Learn More 的话会看到4种身份这样子 ，OK？ 好，然后呢，我们当然就选 I am a teacher。好，要不然的话你就是点这个 ，OK？ 好，要不然的话，其实你往下滑，往下滑给他没有好，这边free for teachers 这样子 ，OK， 好，你这边就给它点下去。OK， 好，so sign up for free teacher account，OK，好，然后呢，你说 I'm a teacher that already has read and write，OK，好，然后呢，他有提醒你说呢，如果你已经装了试用版的话，好，那呢你要用同一个，OK， 同一个呢，你再用 Read and Write 的账号呢去申请OK， 好，千万呢就不要这个再用另外一个账号然后底下有这个申请表，你把它填一填OK， 好，填一填送出之后好。我之前的一个操作的经验就是，按理来讲的话呢，我是用同一个账号也就是说呢，我在这个 email 这边，email 这边的话，我就是用同一个账号，但是呢，它似乎没有自动连接，OK， 好那呢我就找了一下好，原来是需要这样子 ，OK， 好，那呢这个秀给各位看一下这样子OK， 好，原来它是需要这样子OK， 好，就是呢我呢到这个我秀一下给各位看一下我这个有账号的这个页面这样子OK， 好，有账号的这个页面的话呢，我到 Text Help 这边 OK， 好 Text Help 这边的话呢，很妙的是OK， 虽然我有账号，但是它没有帮我自动登入好，那这样该怎么办呢OK， 好，那呢我就给他来一个这个OK。
OK， 好，我就说好，我要 upgrade， 反正找到一个地方把它点进去，然后让它呢叫你登入，然后这样就好了，这样子 OK。比如说，我就点 read and write， 好，然后我点什么 buy now， 哎 ，OK， 好，我就点 buy now。好，然后他就会跑，好，然后他就问你说你要 sign in with Google，of course， 因为我本来就是用这个账号 sign in 的啊。好，然后就是他。好的 ，OK， 好，那这边的话，它会出现这个玩意儿，然后就是什么购物车啦，你千万不要冲动就点下去，因为其实你已经有1年的免费了哦，哈，OK， 好，所以呢，我们就来给他 ，OK， 好，我们就来呢给他这边有 My Text Help， 请你到这个右上角这边这个 My Text Help 这边，这个就是你自己的范围，你自己的那个这个账号的地方。好，这时候呢，来我们把它变大一点哈。OK， 好，这时候的话，你就会发现，哎，有你看 My Licenses 有没有哈 ？OK， 好，这边就会有一个 Product Code 这样子 ，OK， 好，然后呢，它有告诉你是1年的期限。Active 有没有哈 ？OK， 好，所以你就要到这个地方呢，去把这个 product code 把它复制起来 ，OK， 好，然后呢，到您的什么？到您的试用版那边呢？我们看到这边，到您的试用版这边，当然我不能够在这边贴上它了哈。好，但是呢，这边的话，你就要到您的试用版这边，然后呢，在 Options 这边哈。Options 这边最后有一个 About 这边的话呢，如果你还没有登记的话，就会有一个这个格子。哎，我这边再讲一次啊哈。OK， 好，就是呢，您必须要到你这个28天试用版这边，好，然后在这个 More 哈，又是呢这个这个丸子或者是这个要叫什么？哎，3小点哈。好，这边的话，请你到第一个选项 Options 这边，好，选最后一个 About。这边你会看到 product code， 好，就把你刚才那个 product code 把它贴上去，然后点 activate。OK， 好，只要你是用同一个账号登入的哈 ，OK， 只要你是用同一个账号去登入注册，并且申请免费试用免费使用的话呢 ，activate 就没有什么问题。这样子 ，OK， 好，这个的话呢是要提醒大家的，因为我觉得在这个地方呢，我之前稍微卡了一下，我想说，哎，他不是跟我讲说要同一个账号吗？那我已经弄了他怎么没有自动连结嘞？好，想当然了，我觉得它应该会自动连结，现在什么时代了，但是没有哈，这个地方是我觉得它做的还有那么一点点的 bug 的地方，这样子哈 ，OK， 好，所以提醒大家 ，OK， 好，那在这个 options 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地方可以跟大家提一下，就是我们之前讲到说。哎，翻译有没有这个 options 这个 speech 这边，这个 speech 这边的话呢，就是你可以去改。哎，第一个语音你要谁来念 ？Ava、Samantha、Tom，OK， 还有英国音 Serena， 哇，你看给他好多哈 ，OK， 看你想要找谁OK， 好，哎，你看还有普通话还有台湾OK， 好，然后呢 translation 我们来看一下，哎，您可以设定语言当然呢。我不太记得是不是有中文OK， 阿雷好像看，有OK， 好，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我就不太清楚说，如果是用 Chromebook 的话，没有办法去做一个管控OK， 好，那这个不过当然就是说，学生如果在用电脑看的话，其实你可以怎样？其实你可以做一个，可以那个走来走去的，稍微看一下，而且说实在的，这个呢，现在也没有什么可以管的啦因为呢，其实在 Chrome browser 里面呢，其实都可以叫它，都可以叫它帮你翻译当然这边老师好像是可以做一个管控如果是用 Chromebook 的话，是可以做一个管控，让它不要帮忙翻译这样子 ，OK， 好，我现在决心要把它改成德文这样子 ，OK， 好，好，所以呢，这个的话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下记得好，在这一个加3小点这边点下去，然后选 Options 里面选 About， 然后把你的 Product Code，OK， 好，那基本上您就是要去网站上面去网站上面的去
找到一个地方，这样子可以，然后呢登入，然后呢这个 My Tax Help 那边去找你的 product code， 这样子 OK 就可以把它贴过去，一切就应该没有问题才对。OK， 好，那这个地方呢，我想很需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哈，否则的话呢，很容易在这边就卡关了，就觉得这个1年的 license 我竟然拿不到，这样太可惜啦。OK， 好，所以呢，这个是第3集跟大家补充一下，第一个就是如何注册，还有如何取得 product code， 那可以让您顺利开始你的免费使用哈。再来的话呢，就是那个翻译语言的设定。OK， 好，那就到这里喽，拜拜。